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二姐。夏天吃完西瓜，皮不要扔了，花几分钟时间教你做西瓜酱菜，和木瓜丝一样脆爽好吃。先把西瓜切开，把瓜肉剔出来，留下西瓜皮，把这层红色的也去掉，水分比较多。用刮刀刮去外皮，再切成粗条，放在太阳底下晒一到两天，晒到完全脱水，像这个样子。晒干的西瓜皮可以存放一年以上，吃的时候用温水泡十分钟。再来切点蒜末和小米辣，切好后放进一个大碗里，加入一勺辣椒酱，一勺盐，一勺白糖，生抽，香醋，最后再来点香油，将它们搅拌均匀。泡好的西瓜皮将它挤干水分，倒入料汁，搅拌均匀，腌制十分钟就可以开吃啦。这样咱们的西瓜酱菜就做好啦，非常的简单，它的口感和木瓜丝一样，带着清香的同时又保留着脆爽。没试过的朋友一定要收藏起来试试哦。